家好，这是老范分享，我是老范。这两天群里边又有一个高频问题啊，就是我们无货源店铺用什么样的打折工具最合适？这个打折工具呢又该如何使用？使用打折工具呢，我们的价格又该如何去计算啊？老规矩，废话不多说，咱们直接去电脑上看教程。好，现在我们到电脑上啊。那这个打折工具的话呢，首先我们看这个千牛的左侧边栏啊，这里有一个营销，鼠标放到营销这个上边啊，右边又出来一列的选项，我们选择这个营销工具。那这里边我们现在能用上的这些工具，现在都是免费给我们使用的啊。以前的话，这优惠券呀、单品宝呀，这些都是需要付费的啊。那首先我们说一下打折这个问题啊。打折的话呢，这个店铺宝啊，店铺宝的话呢，它是可以创建全店的活动的啊。比如说，我们创建一个活动是吧？比如说我们全店打折，那这个时候呢，它是一个是自选商品，一个是全店商品啊。那如果你选择全店商品的话呢，那这里的话我们选一下日期，这个呢是开始时间啊，我们选确定。然后这个结束时间呢，你可以往后选是吧？选择它最长可以选到3月啊，也就是最长应该是半年吧。啊，这个时间我们选到21号去。那这样的话呢，它这里还可以有一个定向人群的一个修改啊，你这里可以选择一些人群，这个一般我们不使用。那这里时间我们选择完之后，我们点击下一步，那这里有个提示说是同一宝贝设置的全店和自选活动，时间有重叠时啊，该时段该宝贝仅生效自选活动啊，就是说，如果是你一个宝贝创建了2个活动啊，一个是全店的活动，一个是自选活动啊，那这2个有重叠的时候呢，全店这个活动是不生效的啊，只生效这个自选活动。那我们下一步之后，那这里有一个满件打折啊，就是满几件啊打几折是吧？还有一个满员减钱啊，就是满多少钱减多少钱是吧？那2个啊，一般的话我们都是用这个满件打折比较好计算嘛啊。那这里如果说你全店准备打5折的话，那你就设置一个满1件打5折，对吧？然后呢，这个地方我们直接就可以下一步了。那下边还有一个是送权益和送优惠券啊，这2个一般我们不使用，我们设置优惠券的话是专门去优惠券那里设置的啊。比如说下一步，你看它这里说您设置的店铺优惠折扣低于75折，支持与单品优惠、优惠券、跨店优惠等叠加啊，是否确认设置本次优惠活动是吧？这个地方呢，它就是说你这个全店的优惠跟你再设置一个单品的折扣或者单品的满减啊，还有一些就是我们报活动的时候，比如说有些那种大促是吧？比如说300减40呀，200减30呀等等，它都是叠加的啊。这里就是说给你提示一下，以免你设置的折扣过低亏钱了是吧？你这里确认之后点击下一步啊，你看它就设置成功了是吧？那我店里边的东西现在呢就是满1件打5折了啊。这是店铺宝啊，店铺宝的话呢，它就是简单啊，就是说你设置一个全店打折之后，你不管上什么商品啊，它都是在你一口价的基础上直接打5折了，是不是？你只用设置这一个，其他不用管了啊。但是这个店铺宝呢，它也是有限制的啊，就比如说这个地方你设置了全店打折之后，你就不能单独的针对你某一个链接去调价了啊，因为你现在有一个5折。比如说你要想给某一个链接调价涨价，这个时候你给某一个链接调价的话呢，只能去改一口价啊。但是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的链接上去之后，不到万不得已，我们都是不能动一口价的啊，动一口价基本上都会降权的。那这个自选商品的活动啊，我基本上是不在这个店铺宝这里用的，因为单品宝呢它更加灵活啊。那这个店铺宝呢适合懒人去使用，好吧？你后期一个链接的价格都不会动的话，你才用这个店铺宝。那这个我就删了啊，给大家演示完了。然后呢，我们去看一下那个单品宝啊。现在我常用的这个打折工具呢，我是用这个单品宝啊。我们点这个单品宝进来啊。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啊，这个地方有一个当前单品优惠最低
折扣限制啊，这个地方你默认的话应该是7折啊，就你默认的话应该是个7折，你就点这个修改单品优惠折扣是吧？点了之后，你给它改成5以下的啊。正常的我推荐大家都是去打5折的是吧？所以说你这里改成5以下啊，然后点确定。你看，他说你店铺的最低折扣从0.1折调整为5折，你们的店铺的话应该是提示你从7折调整为5折啊。我们确定。那我们设置完这个最低的一个折扣限制之后啊，我们直接点这个创建单品宝。这个首先是活动标签，我们选一下啊。一般的话，我们选一个热卖清仓类的吧啊，优惠促销啊。这里的话呢，我们记录一下啊，比如说这里我写一下是全店5折活动。这样的话呢，以后我来查找这个活动啊，我比较方便能看出来，这个的话是添加了我全店商品的活动是吧？那开始时间的话，现在是9月20号啊0点41。这里的话呢，我可以改成43吧，好吧？结束时间你随便往后边时间长一点可以啊。然后呢，这里优惠级别啊，SKU 级的话呢，如果是你做那种亏钱起店的啊，你后期是要单独针对那些 SKU 的价格进行调整的话，你就选这个 SKU 级。如果说你全店都是正常的加价，比如说你加价30%或者25%之类的，全店都是有利润的，你后期并不打算单独去调价啊，那你就可以选这个商品级啊。然后呢，优惠方式啊，我们一般都是选这个打折，这样的话比较好计算啊。减钱和促销价我们一般不使用。大家记住，这个活动包邮千万不能勾选啊！你一旦勾选了这个活动包邮呢，就代表你加入到这个活动里边的所有链接是全部包邮的啊。你的运费模板里设置的那些不包邮的地区就不生效了。所以说这个我们千万不能勾选啊。活动到期提醒可以勾选一下，我们点击保存并继续。那这个地方呢，就是下一步的话，它会让我们选择商品，就是你全店里边的商品啊。包括出售中的还有仓库里边都会显示在这里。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选择店铺的分类去如果说某一些分类我们不想加入这个活动，我们可以按分类去选择。还有这个宝贝状态是吧？我们可以选择出售中的商品和仓库中的商品啊，都可以去选择。还有包括你查找某一个产品去加入的话，你可以直接复制这个产品的宝贝 ID 啊，都可以。现在呢，我就全部加入，好不好？我全部点这个全部勾选啊，我们点击下一步。然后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去设置它的一个优惠折扣啊。因为我是全店要设置5折嘛，所以说我还是全选，点击这个批量设置优惠啊，这里就填5啊，就是打5折。这个限购啊，一般的话我是不限购的啊。如果说有一些无会员的同行，我特别不喜欢他，就他退货率很高呀，或者怎么样，我就会直接去禁购他啊。而不是在这里限购啊，这里限购的话呢，因为它会影响我们正常的客户。有一些客户，比如说他买的多，是吧？你这里一旦限购了3个或者5个或者1个，那客户就不能以正常的价格去购买了啊。所以说这个地方我一般是不限购啊。然后咱们点击确定，我们直接点击这个保存。好，我们的活动设置成功了啊！刚才设置的是0点43分开始，对吧？你看0点43分开始啊，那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开始了没有啊？点击我们一个产品啊，大家可以看到啊，我们的这个刚才设置的这个单品宝的打折优惠活动已经开始了啊。你看我的一口价是70啊，现在我们打了5折，所以说它的优惠促销价就变成了35，对吧？这个呢就是我们单品宝的一个打折的设置啊。刚才已经讲了这个店铺宝和单品宝，我再说一下这个优惠券是怎么创建的。我们点了优惠券进来之后啊，这里的话呢它有2种啊，一个是店铺券，一个是商品券，我都给大家讲一下啊。你看这里有一个新建店铺券是吧？我们新建一个啊。那这个店铺券的话呢，就是我们全店啊，就是我们自己这个全店所有的链接只要是达到这个我们这个优惠券门槛的都可以使用啊。店铺券我比如说10减2元，我设置一个10减2元的店铺券是吧？它这个开始时间和结束时间是一起选的，比如说我们先选这个20，
然后我们选一下结束时间，选下个月31号啊，确定。这里呢就是满10元啊，减2元是吧？这个发放张数啊，最低是1000张。然后呢，每人限领是吧？比如说我每人限领5张吧。这个到期提醒我们可以勾选一下啊。这个地方呢就提交风险校验啊。好，那这个已经创建成功了啊。这里我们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个店铺券10减2元是吧？那现在我们可以去我们的商品页面看一下啊，刷新一下。看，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个店铺优惠券，2元店铺优惠券满10元可用是吧？客户呢直接可以领取去使用啊。然后呢，这里还有一个商品券啊。这个商品券的话呢，就是我们可以针对某一个商品或者是多个商品啊，专门针对他们发放优惠券。比如说有一些宝贝上家降价了，上家大幅度的降价是吧？我们的利润空间提升了很多啊，我们想放一个大额的优惠券，这个时候我们想放一个大额的优惠券，提升一下转化率，我们就可以用这种商品的优惠券。那这里的话呢，比如说我们建一个商品券，10减5元，我们可以自己写一下10减5元，开始时间还有结束时间我们选一下，到期提醒勾一下。然后呢，这个地方我们就是手动选择啊，一般就是手动选择就行了。我们点这个选择商品，然后呢，这个地方啊是我上架的商品，我们点击确定。这里呢就是满10减5，1000张啊，每人限领1张吧，比如说提交风险校验啊。那这个商品券的话，在我们电脑上的宝贝详情里是看不到的啊，我们在手机上是可以看到的。这个商品券的话，跟我们店铺的那个就是店铺券，它俩是不叠加的啊。但是这种券呢，它跟那种我们报的那种淘宝的活动，它都是叠加的啊。还有打折活动，我们店铺刚才建的那个单品宝的打折活动，它都是叠加的啊。那就是说它的计算方式啊，就是说我们比如说刚才那个产品不是70元嘛，是吧？它就是先是我们一口价70元打5折变成35元，然后呢再用这个10减2的优惠券的话，就是35再去减这个2啊，就是33元了，好吧？这个是计算方法啊。大家创建这些打折活动还有优惠券的时候，自己要计算一下啊，不要说是创建完了自己亏钱了，好吧？那正常的话啊，我们就是用这个优惠券、单品宝、店铺宝。赠品的话，之前我给大家讲过啊，这个呢主要是要这个好评返现的，好不好？然后搭配宝的话呢，就是做动销的时候会用一下啊，其他的话基本上我们是不使用的。那这几个打折还有优惠券的这个工具我们讲完之后啊，我再给大家讲一下我这边的话，一般我上产品这个价格我是怎么去设置的啊？常规的话我是加价30%啊，比如说上家是10元，它的产品价格啊，30%的利润，对吧？那这个地方呢，它就变成这个10元要乘以这个 1.3 嘛，是不是啊？它就等于13元了啊。这个呢就是我们加30%的利润啊，就是正常的，不说打折这个问题，我们正常加价是这样加的啊。直接这样说，我店铺里的计算公式呢，就是首先要乘以 2.6 啊，2.6倍。比如说上家是10元，我们乘以一个 2.6倍。但是呢，这样啊还会存在一个情况，就是说，你看上家是10元的产品，我们乘以这个 1.3 啊。或者说10元我们乘以 2.6， 因为到我们店铺里之后我们还要打5折嘛，所以说还要乘以个 0.5 啊，你算出来它还是13元啊，这个跟这里是一样的，还是13元啊。那这个情况呢，我们是拿一个低价的产品10元的产品再举例是吧？那如果说是一个100元的产品，我们挣30%啊，就是挣了30块钱，卖130嘛，那其实利润还是可以的啊。但是呢，这个加30%的利润放在这种低价的产品上，那就显得很少了啊。这个3元我们如果减掉一个9毛或者1块的运费险是吧，再减掉我们的一个店铺运营成本，说不定我们就挣1块钱啊。稍微来一个售后，我们就说不定就亏钱了啊。
所以说这个地方呢，我就会变成一个，我这个公式呢就会变成一个乘以 2.6 加5啊，就会变成一个这么一个公式啊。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在低价产品的时候就能够保证我们的一个利润率啊。比如说商家还是10元是吧？那我们先乘以 2.6 再加5啊，到我们店里之后再打5折乘以 0.5， 对不对？我们计算一下，这个地方呢，我们是10乘以 2.6 变成26了是吧？然后我们再加一个5，就变成31了。这个时候我们再乘以 0.5， 等于多少？等于 15.5 元。那这个情况呢，它就比上边的13元啊，我们的利润率就提高了不少啊。所以说这样的话，比如说这个 15.5 元，那实际上我们是挣了5.5块，对不对？我们挣5.5块了之后，我们如果说有一个9毛或者1块的运费险啊，我们再减掉5毛钱的店铺运营成本啊，那这个情况下啊，我们还能挣4块钱，对不对？那10块钱东西我们挣4块钱，其实利润还是可以的啊。但是呢，同时啊，我们加了这个5块钱是吧？其实这个5块钱我们乘以这个 0.5 之后，相当于我们是加了2块5毛钱啊。那如果说上家它是100块钱的价格是吧？因为100在中高客单价的时候，你如果是你的这个加价的这个利润率提高的话啊，提高1点，它的这个利润就会变化非常大啊，就会显得特别贵。所以说我加这个5的目的就是我们在低客单价的时候呢，能保证我们的利润有足够的利润啊，在高客单价的时候呢，又不会有特别大的影响。如果说上家是100元，我们乘以 2.6 再加上这个5，再乘以 0.5 啊，我们再来计算一下，好不好？那这个100啊，我们先乘以 2.6 啊，它是等于260是吧？我们再加一个5，等于265，那我们再乘一个 0.5， 它就变成了132.5块是吧？你看它。如果说我们不加这个5的话，我们的最终售价是130元嘛，其实我们这里只加了 2.5 元是吧？相比于我们直接乘以 2.6 打5折，只贵了 2.5 元啊。所以说在中高客单价的时候呢，它加的就不明显了，我们的这个最终的售价就不会显得特别贵。这个就是我常用的公式，乘 2.6 加5乘 0.5， 好不好啊？对，这个地方因为我们要先计算前边的啊，我少了个括号啊。我加上这个括号啊，这样的话呢，就是我们正常我使用的一个打折的一个计价的一个公式啊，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好不好？那如果说你有那种我之前短视频里说过那种啊，可以说我们加高利润的产品，那你就单独另外把这个折扣给加高一点，好不好？你加到乘以3，我觉得都没有问题。正常的产品啊，我们都可以按照这个公式去加价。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啊。那如果有什么高频的提问的问题，我还会再录视频给大家讲解，好不好？那拜拜。